话说这长江之上，战云密布，曹操率领着浩浩荡荡的舰队，从巴丘一路北上，如同一头蓄势待发的猛兽，朝着荆州地界逼近。这一日，战船行至江面，远远望去，右手边隐隐约约出现了一座水站，战船排列整齐，气势不凡。曹操站在楼船顶部，目光如炬，眉头微微一皱，问道：“莫非周瑜到了？”身旁众人齐声应道：“应该是。”曹操转头看向董昭，工人，他知所在何处？董昭低头看了看地图，笃定地回答：“赤壁。”曹操沉思片刻，又问：“狭路相逢，可战吗？”董昭赶忙分析道：“此处长江由南向北斜流，我军顺水不顺风。”话音刚落，张辽挺身而出，大声说道：“敌我之势均等，当战可战，再说也无可退。”曹操听闻，眼中闪过一丝赞赏：“那好，文远辛苦。”张辽领命，快步走下楼船。这古代水战，楼船作为指挥镜，如同军中主帅，而旁边系着的走戈就好似主帅身边的快马。张辽登上走戈，眨眼间便到了自己的斗舰。这斗舰可不一般，船舷两侧有防护板，板上开着安桨的圆孔，桨手坐在板内，奋力划桨。船外为3尺高的齿形矮墙，如同城墙般守护的战船，墙后埋伏着手持弓弩的战士，随时准备出击。防线内5尺处的大棚上，放置着指挥进退的鼓和筝，棚的前后左右竖着军旗，威风凛凛。张辽一回到斗舰，当即便擂起战鼓，这鼓声如雷，响彻江面。历史上著名的赤壁之战就此拉开了帷幕。只见曹军最前面的蒙冲，如同冲锋的勇士，桨手在防护板内用力划桨，舱板上的弩窗和毛孔严阵以待。蒙冲船体狭长，速度快，蒙着生牛皮，防卫能力极强，向来是水战中的攻击利器。然而谁也没想到，周瑜竟派出了赤马。这赤马是红色的快体，在水面上疾驰，如同赤兔马般迅猛。而它船体小，战斗力弱，一般只用于巡逻侦察。当曹军看到对方派出这样的战船时，一个个目瞪口呆，心中暗想：天底下哪有这样打水战的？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只见数以百计的赤马，如同马蜂、蝗虫一般，铺天盖地而来。他们分成若干战斗队，迅速将曹军的蒙冲团团围住。蒙冲体型较大，行驶时需保持距离，这下可好，只能各自为战了。曹军的指挥官们顿时慌了神，腹背受敌之下，不知该如何下令。舵工也晕头转向，不知该把船头调向哪边。无奈之下，只能让弓箭手不断射箭。可江上风大，船又晃动，箭的命中率低得可怜。反观赤马上的吴军水兵，那可真是各显神通。此时江水往北，风往南，顺风的吴军往蒙冲甲板上抛石灰，顺水的则往水里扔葫芦。曹军战士被石灰迷了眼，又搞不清葫芦里到底藏着什么玄机，船上顿时大乱。就在这混乱之际，先登船绕过混战中的赤马和蒙冲，直奔斗舰。这先登船也是快艇，它是运兵船，船上的战士就如同现代的海军陆战队，他们的任务是抢先登上敌方战船，扰乱敌方军心。周瑜的先登船技术先进，用上了东汉就有的开孔舵和平衡舵，还有当时罕见的硬帆，船速快，调度自如。没过多久，就靠拢了曹军斗舰，并迅速伸出钩距。这钩距
据说是鲁班发明的，1丈5尺的竹竿，前端有金属部件，既能推开对方，也能勾连。此刻，吴军自然是要用它勾连战船，好登上斗舰。曹军自然不会让他们得逞，先登船一靠近，便万箭齐发，还急忙去砍钩具。可吴军动作敏捷，有的甚至不借助钩具，一跃就上了船。斗舰上瞬间展开了一场短兵相接的恶战，鲜血四处飞溅，不断有人落入水中，被江流无情带走。前方猛冲上的曹军战士这时才发现葫芦里没有药，葫芦之间用细铁链相连。这些葫芦飘到船前，缠住了正在摇动的桨。曹军大惊失色，不知对方玩的什么妖术，慌乱中只能拼命放箭。马船上的吴军战士见状，纷纷跳入水中，可他们哪里是中箭落水，原来是假装的。这些水性极好的吴军潜到船底，在多处凿开了洞。很快，蒙冲开始下沉，斗舰大棚上的军旗也被砍落。指挥舰上的张辽见此情景，心中明白，这仗已经打不下去了。就这样，这场遭遇战在日落之前结束。曹军退到了赤壁西北对岸的乌林。周瑜并没有乘胜追击，他心里清楚，自己此次获胜，一来是出奇制胜，二来是狭路相逢于江中，让曹军无法发挥人多势众的优势。而曹操这边劳师远征，更需要休整。他将战船停泊在岸边，让陆续到达的骑兵和步兵驻扎岸上。选择乌林也是有原因的，这里原本有道路通往江陵，冬天又常处于上风，还能寻找战机。可现实却远比想象的糟糕。寒冬腊月，西北风呼啸，曹军将士遭受着双重折磨。不同于北方的湿冷，还有战船在风浪中颠簸，许多人呕吐不止，手脚长满冻疮。出战失利本就士气低落，这下更是雪上加霜。曹操无奈之下，下令将战船用铁链锁在一起，还派人四处寻找治疗冻疮和狩猎的膏药。屋漏偏逢连夜，瘟疫又开始在军中流行。早在巴丘时，就有人染疾。症状与许多的瘟疫不同，除了发热、咳嗽、肝脾肿大，还有腹泻、便血。军医诊断为水土不服。如今生病的人越来越多，大量减员。曹操忧心忡忡。就在此时，一个人宣称要来投降，此人正是周瑜手下的部将黄盖。他派人传话，说自己虽受孙家厚恩，但也懂得审时度势。联刘抗曹，并非江东将领的共识，只是周瑜和鲁肃的漏箭。唯有击败周瑜，才能让孙权警醒，使江东免于兵灾。因此决定阵前倒戈，为曹操效力。众人一听，第一反应都是诈降嘛，可想来想去，又想不出诈降的动机。曹操决定亲自接见黄盖的联系人。一见面，曹操便问道：“你真是黄盖派来的？”那人赶忙回答：“是。”未料得见丞相，不胜惶恐。曹操又问：“黄盖现任何职？”那人详细介绍了黄盖的履历。曹操听后说：“也是2千担。”那人点头称是。曹操接着问：“10几年令场，还换了9个县。”那人解释道：“都是南治之县，所以其实是重用。”曹操又问：“这么说，孙氏父子兄弟知人善任？”那人肯定的回答：“确实，否则岂能人尽其才，同心协力？”曹操追问：“那你们还叛？”那人连忙说：“不是叛，而是救。丞相讨董而董卓死，公张而张绣降，征吕而吕布败，伐袁
而袁绍啊，今以江东6郡之地，山岳之人，抗丞相100万雄师，其寡不敌众，海内共之，唯有归命，方能幸免于难。曹操又问：这些话，黄盖为何不对孙权说？那人回答：以张长史之德高望重，尚且不能，何况都尉？这倒是实话，张昭确实没能劝阻孙权。曹操继续问：尔等来降，能有多少？那人说：少则500，多则1000人。曹操疑惑：如此少？那人解释：兵不在多而在精，再说多了也带不走。曹操又问：打算何日来降？那人说：不敢确定，只能相机行事，并详细说明了原因，说周瑜时常派船队巡江，黄盖可趁机溜过来。曹操又问：事成之后要何赏赐？那人说：能救江东百姓，余愿足矣。曹操追问：当真一点都不要？那人回答：丞相不曾亏待张绣和贾诩。曹操最后问：你现任何职？那人答：郡城600担。曹操想来想去，确实看不出诈降的动机，而且就算对方真有1000人，也不怕他们攻营战。若黄盖真来降，还能动摇对方军心，管他真假，不妨一试。可突然曹操勃然变色，喝道：好个伶牙俐齿，果然是奸细。那人面不改色，问：这话小弟听不明白。曹操冷笑：姑问你话，对答如流，滴水不漏。天底下哪有毫无破绽？没有破绽，便是破绽。来人，将这奸细斩了。就在许褚要动手时，那人从怀里掏出一个物件。曹操问：什么东西？那人说：信。见到他，都尉就会来降。曹操又问：既然姑已认定尔等诈降，为什么还要给我？那人说：都尉一片诚意，小弟不敢辜负。曹操威胁：不怕姑拿去给周瑜？那人慷慨地说：成事在天，丞相自便，小弟现在赴死就是。几天之后，天气放晴，阳光洒在江面和船上，曹军将士们纷纷走到甲板上，享受着难得的好天气。伤病员们脸上也露出了笑容。他们哪里知道，这对曹军来说未必是福音。突然有人大喊：船！曹操的人站在楼船顶部望去，斜对面东南方向有船队驶来，前面是10几艘蒙冲，后面有一艘斗舰。这些战船起先在江那边缓缓行驶，过了江心便突然升起风帆。此时东南风劲吹，战船乘风破浪，飞速前进。曹植猜测是不是黄盖，曹丕却怀疑，不对吧？为什么是今天？曹植分析，昨夜东南风起，或许黄盖认为机会难得，曹丕还是不信，难道碰巧今天派他巡江？董昭说，看那船上倒是约定的响起，那响起确实是过了江心以后与风帆同时升起。水寨里，曹军将士一片欢呼，黄盖来降。紧接着张辽匆匆赶来。曹操问：怎么回事？张辽回答：对方降旗高挂，自己喊降，我军呼应。曹丕依然怀疑，来得也太快了点。董昭说：今天倒是既顺风又顺水。曹丕又发现不对劲，这船咋那么轻？曹植说：无非人少，如果诈降不该空船啊。曹操大手一挥，不管他了，真降诈降，来了一验便知，谅他这点人不能奈我何。
姚齐传我号令，开寨门，放他们进。张辽领命而去，曹丕却突然大喊不好。曹操忙问：怎么？曹丕分析道：蒙冲只是以生牛皮为船舱之背，鲁窗和毛孔是露出来的。现在黄盖的船上都蒙着赤幔，还蒙得严严实实，哪有这样寻礁呢？吃水也不重，舱里肯定不是人，也不会是粮食，只怕是浇过油的柴草。曹操脸色大变，他们要火攻。曹丕又说，后面系着的小船应该是用来逃生的。曹操急忙命令许褚、仲康、姚齐传令关寨门。然而一切都来不及了，黄盖的斗舰上响箭射向天空，蒙冲上的吴军士兵立刻跳到后面小船上，解开绳子，顺着东南风扔出火把，蒙冲瞬间燃起大火。10几艘扬着风帆的火船飞速闯进曹军水寨，与曹军舰船相撞，赤幔很快烧没，燃烧的干柴和着火的桅杆倒在曹军舰船上，顿时火光冲天。曹军士兵猝不及防，四散奔逃，身上着火的纷纷跳进水中。东南风越吹越猛，火势迅速蔓延。曹丕拔出剑要去杀黄盖，曹植也拔出剑要去救火，曹操却拦住他们：你们过不去，也救不了。说完摸摸鼻子，打了个喷嚏，又看向远处，果然来者不善。再看远处，只见长江上更多的战舰从赤壁方向浩浩荡荡驶来，离开了蒙冲的小船，也已经回到斗舰旁。斗舰上鼓声隆隆，杀声震天。曹操反而笑了，周瑜确实好计，孤的船都用铁链连着，走都走不了。不过看这火势，你们怕也攻不进了。仲康传令文远，不必再抵抗，速速撤回岸上，撤多少算多少，回来的时候带支火把。许褚领命而去。曹操看着熊熊大火，从许褚手中接过火把扔了下去。周瑜不必嚣张，你会用火，我也会。孤烧船自走就是，成全你浪得虚名。你要有本事，就冲过火阵来见。曹操一路败退，来到了华容，这里是乌林到江陵的必经之地。之前贾诩曾在巴丘请命，在此建立据点，曹操批准了。没想到如今成了逃亡的歇脚处。营寨内阴云密布，气氛压抑，篝火熊熊燃烧。大帐中间的火塘上烤着肉，董昭等人垂头丧气。贾诩见状，开口安慰。周瑜不过侥幸取胜，黄盖放的那把火也只是为了逼走我军，断然不敢追杀过来的。曹操也说，文和说的是，大家都吃饭了。曹植突然哭了起来，臣吃不下这烤肉。其他人也都低着头，不愿动手。这烤肉难免让人联想到那些被烧得惨不忍睹的士兵。贾诩有些惭愧，觉得自己考虑不周。曹操却大大咧咧地说：有什么呢？我吃。贾诩赶紧割下一条鸡腿递给曹操，曹操接过来，却又放下。前头家的鸡腿才好吃呢，也是，你们没吃过。这一说，众人都抽泣起来。曹操大声喝道：活见鬼！要哭也不是这样，得像条汉子。话音刚落，董昭等人放声大哭。曹操无奈地说：哭吧哭吧，不吃饭。说完拿起鸡腿看了看，递给贾诩，要不文和先来。贾诩接过鸡腿，笑了笑，放在盘子上。这时张辽含泪俯下身子：辽战不利，辽请罪。胡说！曹操瞪起了眼睛，明明是周瑜之罪，
孤征刘备与他何干？若是关云长的水军，文远岂能不敌？不过此人确实有才，应该招募。算了，文远劝降不了关云长，哪里劝得了周公瑾？谁都知道这是胡搅蛮缠，张辽却不哭了。董昭也上前一步，神色黯然。招谋失算，招请罪。曹操撇了撇嘴，拍了拍董昭的肩膀：公人这是说的哪里话？与那丹阳郡城周旋的是孤，你虽阅人无数，比起孤来终究还是差了些火候。连孤都没瞧出端倪，你又如何能识破？莫要将罪责往自己身上了。董昭听了，心中稍安，抬起头来，眼中重新燃起一丝斗志。曹操环顾众人，目光深邃，你们说孤为何失察？帐内一片寂静，众人面面相觑，不知如何作答。曹操又长叹一声：还有，孙权那小子就会与刘备结盟，孤为何没有料到？众人仍是沉默，唯有篝火噼啪作响，打破这沉重的氛围。也许孤是真的老了。曹操的声音里透着一丝疲惫与沧桑。贾诩急忙说道：许老了，丞相年富力强。曹操苦笑着摇摇头，真要年轻，现在就杀回去。不过倒还没有老糊涂。走到巴丘染上时机，没有退兵，不能算孤的错。北方将士水土不服，住不惯船上，才把船舰用铁链连起来。谁能想到寒冬腊月会刮东南风，白白让周瑜那小子占了便宜，可气，十分可气。曹操突然话锋一转：孙权这数字今年27。贾诩点头称是。曹操眯起眼睛，似在回忆，比天子和朗儿只小1岁。那家伙15岁就做了阳县县长，小年纪便崭露头角，倒是不可小觑。难怪离开江陵时，让子敬去了当阳。董昭接口道：当阳虽是小县，却是要冲。再说他也28了。曹操侧过脸问贾诩：文和28岁时在干什么？贾诩谦逊一笑：乏善可陈。那年成孝，任洛阳北部尉，刚刚20，就自造5色大棒，打杀犯禁夜行的权贵，声名远扬。曹操哈哈一笑：少不更事嘛，这还用说？他心里明白，贾诩旧事重提，是在委婉提醒他昔日的果敢与锐气，意在鼓励他振作。吾年轻的时候，什么不敢，张让都敢刺，那时也只比周瑜现在大1岁，当然没成功，没成功的事也不少，连豆腐都没做成。曹操说到这里，众人不禁莞尔，气氛稍稍缓和。豆腐都做不了，却想着平治天下，现在想来，孤自己都觉得不简单。所以你们不用担心孤会变成项羽，项羽有什么好学的？匹夫之勇，妇人之仁，他也不想想，回到江东岂不就有鱼块吃？皮尔不是惦记鱼块吗？鱼块就得在江东吃，鱼好，佐料也好。文和说呢，孙权没少请你吃吧？贾诩心中暗笑，项羽那会儿江东哪有这般精致的鱼块？但他只是恭敬地从樽里舀出酒来，倒在杯子里，递给曹操。丞相所言极是，这江东风物确有独到之处。曹操接过酒杯，一饮而尽，座上客横满，樽中酒不空。孤道想起那人的话了，说孤征刘表
只为了江东二乔，这不是胡说八道吗？对了，文和，常听人讲楚地女子多情，能不能找几个来给我们唱唱小曲？贾诩苦笑道：“这会儿兵荒马乱的，上哪弄去？”众人听了，忍不住笑出声来。曹操也哈哈大笑：“找不到吗？那就各回各帐，好好休整，来日方长。”